你家隔壁的我又来了。今天咱们来看这台华为的机器，这还是一个工业级的，外表全是大铝壳子呀，做工杠杠的。这里大家猜一下，这是一台什么设备？不要去查啊，你上百度查去那不算本事。IMA56211，那有人说了，这是一台交换机吧？不好意思，你猜错了，它也不是一个路由器。我们看到，它有胖口，说白了，它就是一个光猫，只不过它是工业级的光猫，而且它这个性能也不是一般光猫所能比的。这个机器还是一个大姑娘，生来就带的膜还在，而且这个机器坏的也是相当的哇塞。这位老铁可能对自己这个速度啊，还有时间呢不太满意，对这个机器的，所以他准备给自己下点猛料。这个猛料从哪儿下呢？当然要从源头入手。他把这一块这个输入电这块本应该是12到48伏的，他给直接来了一个220，药劲儿太大了，不大发了，直接不好用了，现在连灯都不亮了。既然它目前这种状态，咱们也没有必要去通电视了，直接开拆。拆开之后，我们看到，这个结果符合预期呀。所以说这个补药哈，你不能乱吃，你自个儿有多大劲儿，你就得使多大劲儿。你歪门邪道，你这个也不是办法，容易给自己彻底干残废了。咱们肉眼看到的问题呢，就是在这一块。但是你别忘了，这个药劲儿挺大呀，这个直接220干进来了。如果说单独是这块板子的问题，咱们接着干。如果说这面都出问题了，那这个机器就没有干下去的必要了。这一块就是它的电源跨接线，咱们现在直接给这部分单独通一个电源，看它灯亮不亮，通电。你别看它现在不亮啊，这个东西因为它这个电源板现在不工作不正常，所以说你不能光看这个 power 灯。你看这亮了吧？这就是好现象。如果说半天都不亮，这个机器我就不准备干了。这个电源板我已经单独拆出来了，这里呢肯定不是在吹华为，不得不说这个质量绝对杠杠的，正面烧成这样了，背面毛事都没有。要是一般的板子做工不太好的，这个烧的这个瞬间，这个高温这个劲儿，这板子肯定会烧出来。我感觉这个活要他妈捡漏啊！咱们现在先把黑的这部分拿洗板水先蹭蹭。这个黑，这就不是说天长日久以后的黑，这是瞬间药劲儿大了。上一下，下一下，左一下，右一下，进去出来，进去出来，再来一遍。先等一会儿，你就不能说一直的干，你知道吧？你得等一等，等它这个洗板水哈逐渐的进入到里面，它进入状态了，然后你再去蹭。所以说你不能一个劲儿的使劲，都是经验呐。你这回看到是不是挺哇塞了？咱们这回可以拿表去打一下了。这是一个防雷和防静电的，这个我感觉它应该没啥事。你看这个没事的，这个是这两个加这两个，你别看它长得像电容，其实呢它是一个亚醚电阻。正常的亚醚电阻它应该是这个阻值无穷大，这个远离是非，我们看到这个就无穷大，这个没有问题。但是我们看到这个不对劲儿了吧，它有阻值，它现在应该是短路的状态。这个呢这也不对劲儿，它们也有阻值。那这两个呢，我们看到这个没有问题，这个也没有问题。这两个保险啊，我感觉是他妈够呛了，完了，完的。目前测出来，这两个亚醚电阻加上这两个保险，咱们现在直接给它干掉。这4个东西拆掉之后，我看到这个亚醚电阻底下也有烧的这个痕迹啊。虽然说它现在没有异常，但是保险起见吧，
还是给他干掉得了。又排查了一下，我发现这个冒丝管这也击穿了。你说它离这么远，还能把它击穿？正常的冒丝呢，我们看到它应该是这样的，哎，你这面呢就没有。但是我们看到这个冒丝已经倍倍叫了，彻底击穿了。那接下来就好办多了，咱们直接给它全补齐。虽然老王我的速度比较快，但是我不会像这位老铁一样乱吃补药。稍等片刻，所有零件都已补齐。这个亚敏电阻实在是不够了，就剩这仨了。我给拿了一个亚敏的2极管给它放上了，功能都是一样的。现在咱们直接装机。为了节省大家时间呢，我简单的拼装了一下，已经通电，成功启动。人到中间呢，补一补这是很正常的，但是你在自己身体的接受范围之内补。这个机器它最高就是支持到48伏，老王我直接怼了一个48伏，没有问题。握把界面也是没有问题，对上 OLT， 胖虎灯一亮，没有问题。OLT 注册成功，你别看它异常，它是因为这个密码没有改，还是初始密码。接下来就到了大家期待已久的数据测试环节，看看老王我的收藏夹全是料啊！哎呀，我的天！没有问题，一切正常。此情此景，我想吟诗一首啊。老铁错接板烧焦，青烟一冒机器飘。老王手里全是招，轻松秒杀通高潮。本期视频到此为止，拜了个拜。